好。没事没事，可能停电了，我看一下啊。嗯。是不是电路老化了呀？都坏了好几回了。闭上嘴，别说话，有灰。啊！你们俩傻了呀？开灯啊！洗的头发白洗啦。他这么小你就给他讲小说，能听得懂？小孩子很聪明的，听得懂。再说了，阅读习惯是要从小培养的，要不然长大了像你一样大老粗。谁是大老粗？小燕，我是大老粗吗？啊？你说我是大老粗吗？没有我的话，你们这两个人小傻瓜能重见光明吗？行了，你还把他晃晕了。好了，去吧。好了，别动啊。闭眼睛，闭眼睛，闭眼睛。学我，讨厌！狐狸，哎，国际长途。啊！说这车会把咱们俩撂在地老天荒的地方。我每天都在祈祷。祈祷什么？这破车快点跑跑。你这哪叫祈祷啊，这分明是诅咒。当然是祈祷啦，我还觉得天不够老地不够荒呢。到时候我们就在那儿开荒种地生孩子，也不管他指标不指标的，爱生几个就生几个。你说认真的？问你话呢。你想生几个呀？那我可真让这车抛锚了。快点啊。你是说你会娶我吗？那得等我做成几笔生意。又来了。什么又来了？你们不都觉得我这样的女人就应该配那些有权有势或者有钱的男人吗？所谓骏马配酋长。不过你们真的想做了。走啊！抛锚？胡说！真的，真的，真抛锚了。被你诅咒的，现在你要兑现你的诺言，跟我开荒种地，生儿育女。
小心，水凉。凉不凉？要不然，咱俩试试就知道了。对，油门别踩太急，对，油门踩浅一点，点万一不行踩刹，你要小心刹车啊，知道吧？不是他们两个长得太像了，看前面，慢点，刹车。对不起，各位，都是我的错，抱歉，都你错弄完了啊，压到这么多的向日葵，赔我钱，就这像，这钱怎么还湿的呢？啊，就这么点啊，就这点啊，不行，老陈肯定不行。上一回也是开一个轿车的，撞死了我们三头羊，就跑了。那车可不是我的车，也是这黑颜色的轿车吗？就是。这老乡，您可得讲点理啊。讲什么道理啊？赔钱不赔钱？不赔钱动手！不能动手！你看一下，这是我的工作单位和我的名字还有电话号码，你们算一下到底要赔多少钱，给你们送过来也行，你去找我拿也行，但你别动手，你别仗着他是个男的不能打你，我能。嘿，你还挺厉害呀，我看见了，就是你开的车，长得一脸妖精样，怎么着？打我呀！哎，你干什么？有什么事冲我来，跟他没关系。穆连长，有事冲我来，对不住大伙了，这是我大表哥，他是过来看我的。大表哥怎么了？大表哥啊，咱们村铺了新道，建了新房，把他给占迷糊了，一定是啊。吴玉，你家亲戚啊？是，你们看这样行不行啊？压坏的向日葵，回头找我们家乘凉，全给大伙赔了啊。回头找他行不行？给个面子啊，给个面子，谢谢了。走吧，大表哥，表嫂。好，他表妹。你一会儿啊，赶紧把这三九感冒灵给喝了，别感冒了。说你俩怎么回事啊？这不刮风不下雨的，都能湿成这样。我俩。不小心掉水里了，不小心？啊！你俩一起掉的？我先掉的，他后掉的。嗯？什么？赶紧给我找两件干衣服，湿乎乎的，我难受死了。活该！快点啊！给你找这两件啊，凑合穿吧。啊，行，谢谢。
你这核桃树什么时候收啊？哟，穆连长，你还认得核桃树呢？我们家祖祖辈辈都是农民，我能不认得这个？我可真不记得了。你这太阳啊，都比城里的凉快。这太阳还有凉快的啦？真的，这儿的太阳光新鲜，不含那么多的灰尘杂质，就不那么热。不过老周也说我们这儿的太阳和空气啊都特别新鲜，他原本打算在这儿住一个月，现在都快住了两个月了，还不想走呢，说在这儿写书啊特出活。对了，他给我们村写了篇文章呢，等回头登了报啊，说不定他那些作家朋友都会来我们这儿住。哦，你的意思是，只有写书的能来住，我就不能来住？你，五月，对我真好，还帮我把衣服洗了。傻笑什么傻笑？我穿捕鱼衣服不好看。嗯。那你刚才说的是你爹，还是你们呢？再来，那就是我们了。你俩背着我说什么悄悄话呢？那是要明年还是后年？后年。那咱俩等得及啊？啊！你也是带过兵的人，怎么也开始学的油嘴滑舌的了？这干嘛？挺好的。小心别撞头。想去待会儿吗？太晚了，明天我在上班。就是小伙儿。天见。你先走，我命令你，你先走。小心点，别再撞树上了啊。惊喜还是惊吓呀？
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啊？自己家了吗？叔叔阿姨怎么样啊？你刚才干嘛去了？我去郊区看了个战友。你还没吃饭吧？我给你做个煎蛋吐司。不用，我不饿。让我看看。我还是喜欢你长头发的样子，以后不许剪短了，听话。我给你带了好东西。哇哦！来，试试。我们分手了。Do you like it？ 我在电话里跟你说过了，我们分手了。我跟你说，这可是意大利设计师的定制款，花了我一个月的工资呢。挺好，尺寸合适啊。还有好多东西呢，等着。你知道吗？我这次给你带了一大堆好东西。一件一件试啊！哎，啊，这件是披肩。我们能量一下吗？来，转过来我看看。看一眼，端庄。总是这样，你能听我说一句话吗？没有啊，我正想听你说呢。来，那你说说，你刚才干嘛去了？你刚才进门问过我了，我说过了，我去郊区看战友了。就是看一个战友啊？刚才你们在楼下依依不舍的样子，我看见了。茉莉，你真是一点都没变呢。怎么可能呢？你三四年没见我了。就是说呀，三四年还那样，我真是佩服你啊，一直能保持原样。你什么意思啊？一如既往呗，张嘴就是瞎话。我说实话，你信吗？其实你根本用不着骗我去看什么老战友，出去玩就是出去玩嘛，玩是一件光明磊落的事儿。我就是光明磊落的去郊区看战友了。我不是要跟你追究什么，你追究不追究，我都是去郊区看战友了。茉莉，我接了你一通电话，我就同意跟你分手了。现在我连一句实话我都不配听。你同意跟我分手了，这个戒指是什么意思？我怎么样你才知足啊？你才知足，你说。
刚才是我冲动，对不起啊。有一条死了。喂，您好，找谁？你好，我想找一下茉莉。啊，您稍等。茉莉，你电话。茉莉。喂，您好，她好像不在，但是我也没看见她出去，也可能是生病了吧。什么？他生病了。那这样，麻烦您如果见到他的时候，跟他说一声，今天晚上我们本来约好一起去看电影的，但是公司有点急事，我实在去不了了。您贵姓啊？我叫穆剑锋，谢谢您，再见。
这下晚上有空了吧？嗯，正好，我带你吃饭去。想吃什么？西餐？中餐？那行，听我的吧。我看看啊，穿这个，来，我最喜欢看你穿白色了。换上，我在外面等你。说这个酒量呢，我最佩服的还属老王啊。那天喝完之后，人老王喝得五迷三道的，出了酒店十几阶台阶啊，一脚就迈下去了。知道后边说的啥吗？说的啥？你听我说啊，滚下去之后，脑袋上顶这么一大一包，站起来还说呢，喝，来，哎呀，来，今天大家高兴，一定要尽兴啊。来，我俩，来呀，一块儿。来，茉莉身体好点没？好着呢。她在家吗？出去了，打扮得跟天仙似的。病好了就好。生病？她男朋友刚从美国回来，给她带了那么多好东西，活蹦乱跳的，好着呢。谢谢，再见。
莫大夫，这回没加班吧？您是来看病的吗？不记着我了？上次我来找你看病，你说马上下班，后来你替班大夫给我看的，没好转啊？也怪我，匆匆忙忙的开点药就走了。病历给我一下。那个弄丢了，这样吧，你帮我再开一个。这次呢，你帮我写的详细一点。上次那个替班的医生写那字儿呢，我是看不懂。他说也怪了，你写的字儿，我就能看懂。年龄？40。工作单位？哎，啊！我知道那官司已经立案了，我不跟你说了吗？那方方面面我都打过招呼了。我跟你说，就你这案子在我这儿都是小事儿啊，把心放肚子里。挂了啊。律师现在工资那么高，都能买大哥大了。哈，我除了做律师呢，还做点生意。啊，对了，莫大夫，如果你要打官司什么的，你可以找我。咳嗽吗？咳。有痰吗？有。有发烧的症状吗？发。你可能需要先去验个血。你名片就留着吧，就当交个朋友。我没有什么官司要打，谢谢你。响，老周，老周，你的发报机响了。舅妈，周伯伯好像出去了。出去了？应该是嫂子发的。走，跟舅妈出去一趟。舅妈去哪儿？我不想去。找周伯伯去啊。你看到发电报这人吗？他可厉害了，周伯伯可害怕他了。每次他发完的电报，周伯伯得马上回他电话呢。走。哎，老周，你来电报了。哎，哎，给我看看。哟，看没看见？你周伯伯多怕媳妇儿。人家说我舅也怕媳妇儿。走啦。喂，我忘了带 BB 机了。刚才去买了包烟，又去河边溜了溜。对呀，今天是到日期了。要不你开开恩，再还我一个人。这样，20天行吗？我都这么求你了。你，
欠咱们多久房钱？你瞅你那样啊，这不还没到日子吗？人家提前给你房钱。你呀，赶紧跟他要房钱去吧。我就说嘛，这老小子到咱们这儿来不定躲什么官司的。刚才啊，我听他跟人打电话，说什么能不能宽限我一个月，人家不干。他接着又说，那得缓20天行不行？口气那个低三下四啊，还求人给他开恩。他肯定是欠了人家一屁股的债，你肯定没钱给咱们交房钱。万一他今晚要是偷偷摸摸跑了，咱这房钱伙食费找谁收去？哎，我跟你商量呢。哎呀，人老周不是那号人。你怎么知道？你自己不会看啊？他每次在咱们家多吃一口饭，多喝一口酒，那不都多给咱钱了？而且他去村委会打电话的时候，也从来没占过便宜啊。他那是不占小便宜，几百块的房钱伙食费，那可是大便宜。他把小便宜都让给你占，大便宜都留给他自个儿。古玉，哎，你说你这破锣嗓子，你就不能小点声啊？你肯定让人给听见了。老张啊，哎，有事儿？我想请你们俩帮我一个忙。好啊，只要我们能办到的。我是真不愿意回城里去。为什么？我一回去我就没法写作了。我这小说啊，再有个10天半个月就能写完了。我媳妇儿非让我现在回去，我就想，你和程良你们俩谁都行，就帮我呀给他打一个电话，跟他说，老周得了重感冒，发高烧了。你这不是让我们帮你撒谎吗？我这一撒谎，我媳妇儿说不定就过来了，陪我在这儿就把小说写完了。那倒是也好啊，啊，让嫂子过来，咱们还能见见嫂子呢。就这么定了啊。嗯。嗨，这个呀，是我们宿舍楼的公用电话，上面还有我媳妇儿的名字。给，来，你就跟她说我发烧39度。哎，不行，太高了，我怕她着急。你说38.5度吧。啊，对，就这么说。我回去再歇会儿啊。慢走啊。嗯。你知道他为什么不走吗？我在这儿，他跑不掉，他肯定是没钱了。那让他媳妇儿给他送钱来。行了行了啊，别自己在这瞎琢磨了。赶紧给人媳妇打电话去，啊！行，好的，我知道了。哎，行，就这样。莫大夫，传染科刚打来电话，39床的病人危险了，正在抢救室呢。院长代表，你们要有什么话呢就跟我说。莫林，你最近是怎么了？身体不好可以请假休息。院长有话就请您直说，我身体好得很。你什么态度呀？那39床的事儿你怎么解释？39床的手术我没有任何失误，病人目前的状况是由于他特殊的病灶位置造成的结果。虽然这样的案例不多，但是也是有记录可以查的。玛丽，你就那么确定你做的手术没有一点失误吗？39床的手术我非常确定我没有失误。这院里边最近上上下下的人都说了你的状态非常的不好。我目前状态是不好，心情不好。那怎么了？那是我的私事儿。但是我不会因为私事影响到我的工作，因为我是一名职业的医生，
所以我请求院方尽快让调查人员介入。这样吧，在调查小组介入之前，你先不要上手。我接受，但如果调查结果出来了，和我没有关系，我请您马上恢复我的手术。哎，电话打了吗？你猜老周媳妇儿怎么说？怎么说的？他说呀，什么病啊，那都是装的。今天打电话的时候呢还好好的，这么一会儿就发烧了，这人没救了，张口就变小叔。看来老周他媳妇还挺了解他的啊。我就说了，您要是不相信啊，您就自己来看看他。话都没说完呢，他就说什么装病装可怜的，那都是周在鹏的老伎俩了。想让我坐5个小时的汽车到什么荒郊野店去看他，不去。那后来呢？你怎么跟他说的？我还什么都没来得及说，他就把电话给挂了。吴玉，小淼，我咋说？老周，电话打了吗？啊，打了打了。啊，嫂子听说你生病了，她特别着急。啊啊，但是但是她现在还有点事情，暂时来不了，不能过来看你。但是她特地嘱咐我们好几遍，跟我们说让我们照顾好你呢。哎，她有什么事儿啊？她说了吗？她说你就踏踏实实的写作吧，反正她知道我们肯定会照顾好你的。他这人啊，身体不太好，不会是他生病了吧？他呀，他好着呢，好着呢。请进。我们是第四基建的，之前跟你们订了5台交换机，定金可都付了1个多月了，那货怎么到现在连个影都没有？你们任总是亲自到公司去，要么请我们付的现款，是他写的，定金收据。再给我缓一个礼拜，啊？说什么呢？还缓一礼拜？哎，你们拖我们多长时间了？我告诉你，我们下边一个个的分公司都急着用这批货，当时你们任总是给的价钱低，我们才跟他签的。现在你们已经毁约了，今天要交不出货来，必须退还我们定金，还得赔偿违约金。再等等，啊，只要货一到，我立马给你们送过来。送行吗？你这话我们可听了都10次了，耳朵都磨出茧子来了。您没听我说过吧？我说出去的话，从来没有自己敢舔回来的。不行，今天要不然把货上给我，要不然就退钱。兄弟是这样啊，我们也是打工的，如果这次我们再空着手回单位的话，领导面前我们是真交代不了。哦，别跟他说这么多了，就一句话，有货就交货，没货就给钱，还得违约金啊，一个子儿不能少。那这样吧，你们呢？再还我1个月时间，我压低1成的价钱给你们，我赔钱卖。兄弟，你就别说了，这压根就不是价钱的问题。我说怎么着啊？来句痛快话吧，是我们带货再走啊，还是拿钱拿走？喝点茶来，先喝点茶，缓缓啊。说正事，别来这套，别来这套啊！因为我们今天找你来喝茶聊天呢。行，我也没工夫陪你们喝茶聊天了，那就实话跟你们说吧。任保国已经跑了，把公司所有的钱都卷走了。至于他跟你们签的合同，我压根儿就不知道。任总跑了？跑哪儿去了？我也想知道他跑哪儿去了。
我分分钟都在找他。你装什么蒜呢？你们俩一公司的，他是跑了，你们这座庙还在啊？那就欢迎您在这庙待着，只要自备干粮。不是你什么态度啊？啊，我们这儿来解决问题的，你干嘛、啊、你这是？啊，别忘了，我们还能拆庙呢。电脑，东西全给他搬走。回去跟领导说，咱也尽了最大努力了。就算是座破庙，我们还能抠出几块砖来呢。来吧，能捞点咱们捞点什么，总比血本无归强。放下，我放下。你留下吧，放下！张文，来硬点，是吧，老板？哎，老板，打他妈的，放回来！来硬点，我这不答应，他妈给我放回来！我。看着都好笑啊！你说像你这样的大夫，要是到了美国之后，只会开一些止咳药水、板蓝根什么的，人家不认呢。那我去美国干什么？你可得干件大事，就是当我的老婆。姓穆的说了吗？说什么呀？说你要跟我去美国。嗯？你要是不能说的话，我帮你去说。我会跟他说的，会跟他说的。怎么相信人呢？别人呢，可以相信，就是不能相信你。穆剑锋吧，我是郭东海。你好，今天走路太匆忙了。头撞在铁架子上，你看我们是在这儿谈呢，还是找个地方谈？这么晚了，只能到我屋里谈了，请吧。好，我路不熟，我跟着你。你怎么会不熟呢？你肯定不是第一次到这儿来吧？就算你是第一次，等了这么半天，临时侦查，地貌地形也给摸清楚了。你怎么知道我等了半天？不知道，瞎猜的。进来吧。
进门请关门。有什么话坐下说吧。穆总也是看书的人。不常看，得分什么书。哼，恐怕得分是什么人的书吧。这一本书就有一本书的调调，比如说这本应该就是茉莉的小资调。朋友嘛，接触久了，来往多了，就会潜移默化的受影响。坐吧。你是要跟我谈茉莉吧？假如你是要跟我谈她，跟你没什么好谈的。你不会是想否认你追求茉莉的事吧？她跟你说我在追求她，穆总，别否认了。老实说，当年我追求她，那也是费了老劲了。像茉莉这么漂亮的女人，身边多几个追求者，很正常。明白了，追求茉莉只能证明这个男人正常，那我应该是正常中的正常了。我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就想追求他。那是什么时候？4年前吧。难怪了，4年前他军医大毕业就参加了一个什么医疗小组，回城之后对我的态度就变了。那个时候我刚去美国留学，留学之前他经常来我家，可从那之后他就很少来了。估计那可能就是你追他初见成效的时候。嗯，可能。穆剑锋，咱们开门见山吧。我今天来呢，就是要告诉你，茉莉终究会回到我的身边。为什么呢？因为这女人呐，比什么都实际，尤其是特别漂亮的女人。他们就是衡量男人成功与失败的寒暑表，你的成就高一点，那么他对你的激情就升温一点。嗯，谢谢赐教。不客气，我再教你一招吧。你要是真想追求茉莉这样的女人，那就得出国，攻下博士或者硕士，要不你就挣一大笔钱。穆总，得有文化，有学历，有文凭。你要是连这些都没有的话，你还敢追求茉莉这样的女人呢？那你就是自讨苦吃，自不量力。说完了。说完了。说完了。好，说完了你就可以走了，我该睡觉了。走吧，我这上大门呢。早知道你就这么两句话，我就不请你上来了。这两句话在哪儿不能说呀？大庭广众也能说，谁爱听谁听去呗。走吧。
别着急啊，穆总，我还有一句话要跟你说，我得谢谢你，由衷的。你看，我不在的时候，你帮我照顾茉莉，你把她拐到深山老林里去照顾，把她带到水库里去照顾，那真是无微不至啊！谢谢。那你干嘛要回来呀？你要是不回来，我就可以关上门，拉上窗帘，慢慢的照顾他了。吴建峰，我再问你一句，你跟我说老实话。我这个人只会说老实话。你他妈和茉莉发展到哪一步了？我凭什么要告诉你？事你还得再帮帮忙，看看能不能再贷出100万来。连长，实在是不行，我这出来在公用电话亭给您打的，100万绝对不行。别说绝对这俩字儿，咱们是老乡是吧？又是战友，又一块儿转业在城里边打拼，你也知道都挺不容易的，你看能不能帮帮忙试试？哎呀，真是不行！你不知道，现在我们行里贷款管的是特别紧。公司又欠着这边利息，追啥钱？我的饭碗不知道还能不能端稳呢。就算我求你了，行不行？求你了，50万也行。50万也不行。那就40，40万总可以吧？你个姓邱。喝多了，可桌角上了。缝针了吗？哎，一点小伤缝什么针？小伤包成这样，在哪个医院包的？包这么丑？你受伤了，干嘛不来找我？这么不想见我？事儿多嘛，忙不过来了。就因为这个喝多了？受伤了还喝酒？你怎么来了？你不想见我，我想见你。最近公司事儿挺多的，一直忙不过来的。看出来了，那我请你出去吃点好吃的。
以他的烂事儿，实在是出不去。就占用穆总半个小时的时间，可以吗？你点你自己的，我吃不下。穆总是在外边吃腻了吧？看来那个姓郭的还瞒着你呢。他什么都跟我说了，怎么跟你摊牌的，怎么在你门口埋伏的，所以我才那么着急见你呀。其实你真的不用多此一举来跟我告别。你怎么知道我是来跟你告别的？你不是要跟他去美国当陪读夫人吗？什么时候走啊？你命令我吧。命令我留下来，我就留下来。你命令我嫁给你，我就嫁给你。我到现在还记得那个夏天，你就是那么命令那些战士们的。我就喜欢你那个样子。再也不要来找我了。命令你嫁给我，那是扯淡。我要是下这种命令的人，你老早就跑了。你茉莉之所以赏我，之所以允许我跟你套近乎套了这么久，是因为我还在乎自己的自尊。跟那些天天跟你起腻犯贱的男人小有区别。但是我告诉你，茉莉，如果我穆剑锋打不下半壁江山了，我永远不会跟你提嫁娶之类的话。你配合我一下，离我远一点，就算你是成全我。而且我现在分不了心，我正在赤手空拳的创业呢。我就不能跟你一起赤手空拳吗？不行。你以为所有的事儿都像儿女私情一样可以玩？难道创业是很残酷的，九死一生。你别这么看着我，我就害怕你这么看我。是我穆剑锋不配你。你在脸里边看到的那个呼风唤雨的穆剑锋已经是过时的英雄了。现在的英雄要文化，要学历，要出国镀上一层金。这些男人都一样，说话的口气都一样，庸俗功利。祝你在美国一路平安，再见。再说再见。
没事吧？你刚才说喝多了是因为工作上的事儿，工作遇到什么难处了吗？你说来给我听听，说不定我能帮忙。难处是一定有的，我要是因为这点难处就跟女人嘚啵，我还算什么男人？ 你放心，等冬海一回美国，我就会写信吧，把实话告诉他。我会跟他讲，我移情别恋了，4年前就移情别恋了。爱情不能勉强的，对吧？我现在当面跟他说。 他这个人脾气不太好，会失控。等他一到美国，我就会把信寄给他，他伤心也好，生气也罢，反正我也看不见了。他刚找到工作，不会为我再回来一次的。不相信我啊？ 我信都已经写好了，给你审阅一下。好漂亮啊！这是你们的订婚戒指还是结婚戒指呀？ 这是他第一个月的工资，他买了这个当礼物送给我。一个月的工资就这么多，能买这么大一个钻石？你之前一直带着他的吧？在见到我之前才摘下来的吧？怕我心里边难受？不是的，我没，我从一开始就不想戴，是他逼我戴的。他这个人就是这样的，永远都是只考虑自己。 他不会管我愿不愿意，对我好也是这样，从来不会管我的。我只要拒绝，他就会失控。他对你好有什么受不了的？我巴不得有人对我好呢。再说了，你要是想还给他的话，你早就应该当面还给他呀。戴上。我刚才说过了。 等他一回美国，我就会把信寄给他，然后我会把这个还给他妈妈，让他妈妈替我还给他。你听得懂吗？还给他干什么呀？戴上吧，放在包里边容易丢，这么贵重的一个戒指，丢了多可惜啊！来，我帮你戴。 你干嘛也逼我呀？我不是怕你丢了吗？丢了就丢了，活该！好大的口气啊！这么贵重一戒指丢了就丢了，活该！我勒紧裤腰带攒钱，攒上它5年，也不见得能够买得起它。你觉得一颗钻石就能把我的心收回去，对吗？我会还给他的。 去吧，我这还有事儿要忙呢。穆剑锋，你相信我？我相信。
我今天来呢，就是要告诉你，茉莉终究会回到我的身边。你要是真想追求茉莉这样的女人，那就得出国。我就是想去看看美国到底有多好。这个年头啊，可不是你当年在部队上当什么老虎连长的时候。我到现在还记得那个夏天，你就是那么命令那些战士们的。喊几句豪言壮语，你就是英雄。我就喜欢你那个样子。可现如今的英雄该怎么解释你这个？有学历，有文凭，要不你就挣一大笔钱了。这是他第一个月的工资，他买了这个当礼物送给我。你要是连这些都没有的话，你还敢追求像茉莉这样的女人呢？您六零八的人呢？敲门啊！没人答应。没人答应就是没人呗。明天再来啊！都来了好几天了，一直没碰上人。什么狗屁合资公司，整个就是骗子！打了好几天电话，根本没打。算多少？打我干嘛？别说，别说！你要是不跑，我就放下你！我立志。真的是找你来了。是啊，不用你管，我自己跟他们说去。我就不信他们这家是鬼子。我这能你什么鬼子？你跟他们说得清楚。他们什么人啊？你听我说，你还是先躲躲吧。躲什么躲啊？我自己的事我自己扛。王八蛋，人不过三千两千的预付款一直就往自己兜里边咧。这次你听听我的啊，你跟他们讲得清楚吗？你这会拱着火过去，你再把人家给打了，那不是更对不起人家了吗？你来找我干什么？我说，我家里出点事儿，那个，你那还有多少钱？
穆大哥，你等一下啊，回来。你是穆剑锋？是。知道我们为什么找你吗？不知道。你被控行凶、诈骗，以不正当手段获取国家银行贷款。你说我？走吧，跟我们走一趟。走。